大家好，我是老王，今天接着来装这个车，装这个保险杠。昨天把这个东风风行这边后边追尾撞了个大坑，昨天把这个两边的灯都合了合，缝都差不多了，还有这个后盖也都拽了拽，形状也都差不多了。今天来装一装这个杠，这个杠这样简单的扣了一下，感觉还不行，这边缝大，这边没有缝，这边关一下就蹭这个杠。这还得再调一调，看看是哪儿的事儿，再把它调整调整。这一块还得往外边走啊，这儿上这个铁架子，我现在把这个铁架子敲了敲，然后敲成这个杠这样的形状，然后再把这个铁架子这样固定在这儿，然后再把里边拽出来，跟这个铁架子这上螺丝眼刚好挨着就可以了，就按这个标准来拽一拽。这个中间这个支架这儿又往外拽了拽，然后可以了。现在是找点漆，把里边焊的地方给它涂一涂，就可以开始组装了。这个插头坏了，这个雷达没坏，这个插头这儿坏了，给它缠一下算了。可以开始组装了。这个东风风行装的差不多了啊，这个快装完了才知道，这个人家车主这个灯这边一溜都坏了嘛，也不换，下边后杠也不喷漆了，所以它这个位置起来的我也就不给它弄了。要弄的话不喷漆特别更难看，就不给它弄了，就光喷这个后盖，能省啊。这个车主是真能省。这个比亚迪 F0 这两天还没有顾着给它喷漆，那个他说把这儿这个下边梁这儿有个坑，把这儿也给它一起弄了，等喷漆的时候一起喷了它。现在来把这儿给它拽一拽。行了，这个下边梁也给它拽好了。这两天钣金的活都干完了啊，这两天应该是，这说不准啊，反正厂子里边是没有钣金的活了。这两天修车的活也不多，一直在干钣金，今天算是干完了。来看一下这个标致2008，车主说跑起来那个轮胎感觉咯啷咯啷的响，我们师傅把它拆开了，还是这个上面这个顶胶这儿坏了，里边这个套都掉出来了，松旷了，放到里边很松。这个是个新的，给它换俩顶胶，两边的减震器顶胶都松旷了。